土耳其中心的卡巴多奇亚被国家地理杂志评选为10大地球美景之一。在这里有着充满魔法的岩石小镇，也是世界上最知名搭乘热气球的景点。一年将近300天都可以在清晨的天空看到成群的热气球缓缓升起。但我们从来就没有想过，那将近65天看不到热气球的日子里，竟然就被我们给遇到了，而且还下雪，甚至还下冰线。目前的价钱已经涨到350欧一个人，搭到热气球变成了一个艰难的挑战。我们看到热气球，不要再取消了。原本我们计划待在土耳其的卡巴多奇亚3天，搭到热气球之后，就会前往首都伊斯坦堡，享受一段土耳其之旅。虽然我们已经抵达了这里，然后看似天气非常的美好，可是卡巴多奇亚的热气球呢是非常有可能因为天气的因素而取消。我们现在4月来，其实已经相对算是一个非常适合飞的季节，可是就在昨天，然后还有前天，这边热气球行程都被取消了。它只要早上风比较大，它就会直接说拜拜。因为我们预计是明天要飞，那我现在真的非常害怕，我没有办法飞，我会不知道怎么办。然后这一集呢，我们也会用 Insta360X5 拍摄很多的画面。当年的2022年的时候，我们去捷克是第一次跟 Insta360的 X 系列相遇。从此之后呢，我们的频道真的就多了很多很有趣的画面，一直会被观众问说，这个是怎么拍的？各位，这一次呢，如果你们看这集土耳其的影片，也看到很多奇特画面，不要怀疑，一定是 X5 拍摄出来的。那我也会把这次来这边拍摄使用完的心得分享在影片的最后。大家如果有想要买或者是想要升级你的相机的话，你们也可以去看哦。但是热气球之神似乎在考验我们想搭热气球的心到底有多坚定。等待来到了第4天，就在刚刚，他们跟我们说，就是明天的行程是确定会取消，就是没有办法飞。真的有人是来这边可能完全飞不到，也有可能来这边每天都有热气球在飞，也说不定。对，就是真的很看天。甚至连印象中沙漠气候炎热的土耳其，竟然都下起了雪。突然下起了，这算冰雹吗？哇，这是硬硬的，这个雪，这是冰雹吗？还是什么的？怎么回事啊，土耳其？这个是线，我们刚刚上网查了一下，因为它是一颗一颗，我现在接不到。你要那个啊，又来。好，各位，因为我们对土耳其这个国家不熟，我们的印象是什么？比较热啊，沙漠的感觉。但4月却可以下线，然后已经没了。下线了。就在我们以为真的有可能搭不到的时候，我们决定去问问看我们的饭店柜台。And we want to ask about the balloon. There is no cancellation. It looks like it will fly. Finally. 我们等几天了？第5天，我们等4天了。天哪！所以我们现在还没有办法确定明天会不会飞，只知道明天并没有被取消，所以是有机会的。但是我们刚刚得知，因为前面太多天没有飞，所以所有人都集中在明天。目前的价钱，行情价可能已经涨到350欧一个人，超级贵，对，超级无敌贵。现在就是持续的等待，搭热气球就跟就是玩股票是一样的。我觉得这件事情是个很疯狂的概念。就在我们万念俱灰的时候，土耳其仿佛听见了我们的祈求。就在刚刚，我们收到了消息，就是明天热气球决定会飞了，超级感动！你不知道我在这边等了多久？等待是有值得的。对，老天爷还是没有放弃你，不枉费我们在那边等了这么多天。那我们就等下在附近晃一晃，我们就赶快回去睡觉，然后明天就早起拍最漂亮的画面给大家看。早安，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搭热气球了。现在是早上5点钟，天都还很暗。10趟来到卡帕多奇亚的目的终于要完成了，在经历了这么多天的等待。OK， 他们来接我们了 ，Thank you。我现在开始好紧张啊！你看，已经可以看到满山满谷的热气球了。我现在心跳超快的。哇，我们终于到
我们终于成功的抵达了，我们终于要飞了，我不敢相信。我现在眼前看到的景象是这样，所以我们等下上去的时候呢，就会已经有一堆热气球在空中了。我觉得画面一定会超美的。现在将近6点，然后在那边还看得到超级亮的月亮。这段时间我发在限动上，然后很多人都说他们来这边等了3、4天，然后都没有等到热气球，就难过的离开了。我们会把大家的意志传承下去的，我们要连你们的份一起看。我们的热气球应该就是前面的那一颗，他们正在给它充气点燃，好可爱哟！这个人在那，所以这是比例尺。这个热气球超级巨大，地上还躺着很多慵懒的、正准备起床的热气球，点火了！哦，它膨起来了！哇！飞起来了！哦，爬上去了。好，哇，来喽！啊！哦 ，sorry， 哇，好，小心哦，我在你后面哦，救命！带你们看一下热气球的里面。好烫，好烫，我的脸好烫！是不是要飞了？啊，要飞了！啊，拜拜，拜拜！啊，拜拜！啊，飞上去了！哇！哇！你的车！哇！你们看，你们看 ！Oh my god！ 好多热气球！哦，跟月亮一起耶！哇！今天的天空实在是太漂亮了，一朵云都没有，你可以看到远方的山。好高，好高，好没有真实感哦！终于知道大家为什么花这么多钱，然后等这么久，还是要看到。上面的空气实在是太棒了，而且其实没有想象中的冷，害我中间一度还觉得有点热。乌奇萨城堡在那里，这里的地景实在是太特殊了。日出在那边，但我们下去之后，我们下去就是制造自己的日落，为什么清晨飞会这么漂亮呢？我觉得就是因为清晨有一种雾气，有个光辉，然后从那个山头下光，从山的侧边的层次这样透出来。哦。他说我们现在呢在800公尺的高度，脚底下看得到一个小镇。觉得热气球好像真的可以看到很厉害的景，因为它是非常缓慢的，慢慢的享受整个过程，它也一点都不可怕。Hello， 香港的朋友们，耶，好舒服哦，这个风。起飞的那一刻，我感觉自己进到了《天外奇迹》的动画里，远方一颗颗缤纷的灯泡，忽大忽小，就像是一幅会跳舞的油画。我一直都知道热气球这个东东，但直到这次实际搭上来，才知道那有多感动。我们很像是一群误闯魔法故事的麻瓜，漂浮在这片神秘又广阔的大地之上。远方那座躲着王子的乌奇萨城堡，静静地站在山头，好像正在悄悄地跟对面的山脉说话。这时候，空气中只剩下火焰点燃热气球的时候，那一阵一阵呼啸的轰轰声，还有一片寂静。可能因为前面几天无法升空的遗憾，才让这得来不易的体验变得珍贵。伴随着同行陌生人们此起彼落的惊呼声，这趟难以忘怀的惊喜之旅也即将接近尾声。我们正在缓慢的下去了，我们离山谷越来越近了。时间过得好快哦，要结束了。我不要回家，让我再飞。熬了这么多天，就是为了这个。我们付了280欧元。拜拜热气球，拜拜。现在
好神奇哦！我们现在就是一个超缓慢，然后再前进。哇哇哇哇哇！他要想办法瞄准在那个热气球上面。你看，好多人 ，Hello， 哇！小娃娃机哦。It is just beautiful. Change the basket, okay? 啊，完成啦！更。Okay, now shower time. 他刚刚说我们要庆祝什么？就是我们还活着 ，yes， 活着就是值得庆祝。更何况是看到这么美的风景，人生太多值得庆祝的事情了。我觉得虽然花比较多钱，但是我觉得那钱还是得花，你不能不打，你都来到这了。好啦，我们回去吃早餐了，我好饿。终于飞完热气球了，然后我们现在来吃早餐，因为我们迫不及待呢，想要打开电脑看一下刚刚拍的照片。其实来然后没有搭到人还蛮多的，所以其实能看到，我觉得我们已经非常幸运。然后看完之后，也觉得有一种人生成就解锁，旅行版图有一个大陆又啾啾解锁，雾被解开。对。我觉得第一张真的是拍最好哎，又有月亮，又有热气球。我觉得我在搭热气球的时候，我看着这个超级完美的蓝色的天空，然后还有这些热气球，我不知道怎么讲，就很像假的，看起来很不真实。我觉得印象最深的是那个峡谷，裂开一个缝这样，然后中间还会长出高高长长的那个树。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继续期待卡巴多奇亚的更多不同的地方。Go go！现在呢是5点46，我们要去 Gourmet 这个小镇上面的最高点来看他们的夕阳。哎，有一个气球，这是有人在庆生吗？他也想当热气球。远方看得到非常清晰的乌奇萨城堡，哇，这个 view 真的太赞了。哎，你是不是算是一种阳光宅男？阳光宅男，好，快点，怎么唱？乘着台币来到这里，钱都花出去。哇，你看那个面光的这一侧，这个地方叫做 Sunset 跟 Sunrise 的 viewpoint， 也就是它是一个360的角度，它可以拍到日出，可以拍到日落。大家都说这里是格雷梅这里最适合来拍那个市景的地方，然后那边可以看得到我最喜欢的山脉 Red Valley 那边超级漂亮，而且现在呢，远方有燕子在飞，然后他们是环绕着乌奇萨城堡。哦，不知道为什么，我真的超级喜欢乌奇萨城堡，我觉得它长得好可爱，它就有一种神奇的安定感，在远方照顾着这一个区域，这样。我觉得我旅游很大的一个原因，然后跟我很喜欢一件事情，就是去不同的地方看大家都是怎么样用不同的方式在这个世界上活着，我都会去想象说他们的生活长什么样子。光是能去看，然后去亲身体验，就是一件让我觉得会一直不断想要探索的事情。夕阳了，夕阳了，变成一颗橘子了，好漂亮！现在这个时代，大家都很急很忙，可是只有在看日出跟夕阳的时候，大家就是静静的、慢慢的，整个人都静下来。小镇点灯了，我发现他们这边的灯都很统一，都是用橘色。没想到在土耳其找到了我心中前3名的日落景色。Gourmet夜景实在是太漂亮了，按照老习惯，这个夜景就送给你们喽。夜幕降临，小镇的灯逐渐点亮，也到了我们要回去睡觉的时候。因为隔天早上我们还要再去看一次热气球，但这一次是用一种超特别的方式。早安大家 again 我觉得来到这里让我改变最大的一件事情就是每天都好早起。现在呢，出门天都还没亮。今天来进行一个特别的体验，就是搭敞篷车看热气球。Hello, good morning, thank you。
椅子蛮软。哎，真的耶，还不错，蛮舒服的。它叫做 Vintage Car Tour， 他们会开着这边就是比较经典的敞篷车，然后带你去看热气球。汽油味重。今天看到的好像比昨天还早哎，因为我们昨天还先去载了一堆人。哇！这是我们昨天没有看到的场景哎，这有一堆热气球，哇！好神奇的画面哦！现在天其实才微微开始亮起来而已，所以那个火在点燃的时候会觉得特别的闪耀。哇，它慢慢在膨起来了！哇！现在是我们的拍照时间，所以这个行程就是中间会停很多地方让你拍照。哇，你看，我们昨天其实来搭热气球的时间稍微晚一点点，所以那个时候天已经有点亮了。但现在呢，因为天还非常暗，所以那个火光在点起来的时候会觉得特别的闪耀。哇，好可爱哟！它们一个一个蓬起来，哇，它们要起飞了！哇！哦，太酷了！这个起飞点太美了，也就是说，就算你今天没有飞，拜托你一定要来起飞点看。来，3、2、1，我们一起讲平息放天灯。平息放天灯。对，有点西部片，那个车子在互相较劲的，地面有点灰灰的，眼睛有点痛痛的，怎么？太美了吧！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靠在敞篷车上，然后垂直往上看的画面。坐在热气球的正下方，左边有第2批出了之后要起飞的热气球们。就在刚刚，日出了，一瞬间它就从山谷这样冒出来了。刚刚已经飞一堆了，现在还有好几百颗正在飞。我觉得这个设计这样软软是有它的原因的。我现在觉得比起搭热气球，我好像更喜欢这个行程。搭着敞篷车是一件很浪漫的事情，刚好正中我的下怀。可恶，连你站在这边也瞬间变得浪漫了起来了呢。拿出你最浪漫的姿势来！救命！掌柜的粉丝站出来，全部的人退订。刚刚那个沙子全部都在我脸上，眼睛超级痛就是你在那边哇，好棒，好浪漫，然后这样叭叭叭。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这一次的住宿，噔噔，超级酷！在卡帕多奇亚这边有非常多的洞穴旅馆，我们就是真的是住在一个洞穴里面，就是走进来立马就会看到这种很像是凿出来的痕迹，然后你看。这个衣橱，它就直接在石头里面直接挖一个洞，然后它就成为你的衣橱了。然后我要去厕所了，厕所就穿越这个洞穴，厕所就真的超级有在洞穴里面的感觉。这一间呢，我们这次住2人房，然后一个晚上是6000多块。在这边很多饭店的卖点呢，就是他们的顶楼，他们会在顶楼去铺那个土耳其的地毯，然后有很舒适的区域，然后可以让你从饭店楼上就可以直接看热气球。毕竟呢，看热气球要早上5、6点起床，所以最舒服的当然就是直接爬上去，然后在那边看。看完之后呢，就可以回去睡觉。这也是我们明天的计划。明天带大家看一下，到底是不是真的如我们在网络上看到那么漂亮。
们就要来看热气球。看，我们在远方山谷上已经可以看到那些逐渐变得蓬蓬的热气球，整个天空上面都是热气球。噔噔，呀，在这边的最后一天，热气球还是飞了。我们在卡巴多奇亚最后一个早晨，有可能是我们人生最后一次在土耳其看热气球。最后一次还看得到。对，最后一次还看得到。有个的，太好了。Good morning， Hello。每个角度，每天看都有不一样的感觉。热气球神奇城市，本来以为就是就热气球，每天看应该都差不多，没有，每天都不一样。横看成岭侧成峰，远近高低。你不会写诗不用勉强，你只要记住我的原则，我教过你的。两岸猿声听不住，青州小菜福德路，没有错，有学会。为什么我要学这种东西？今天呢，就是我们在卡巴多奇亚的最后一天了。然后我整理了一下，就是我来这边8天的心得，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下。第一个是我觉得这边呢适合停留的时间，我觉得至少要3到5天，因为有很多不定因素可能不飞，再加上其实周边也有蛮多可以去的地方。对，我觉得适合比较慢的节奏。如果你是安排比较长时间的旅游，譬如说在土耳其多个城市游玩的话，我会建议你把中间的交通设定的比较弹性。然后你如果看天气不好，就直接不要来了，因为 Google 上的天气其实蛮准的。那如果天气好呢，再安排来这边，不然你就会一直在这边等待，其实是一个蛮心累的一个过程。对，然后也建议大家来的话呢，我觉得可以自驾。一个是因为租车不贵，然后在这边到处开车是件非常舒服的事情，可以看很多的地景，不受任何限制。另外一个原因呢，就是因为我们在 Gourmet 这边的时候，觉得这里的餐厅实在是非常的贵，然后我觉得当地料理呢，我们目前是完全没有吃到好吃的。对，可能有。欢迎推荐。然后唯一觉得好吃的是中餐厅，可是价钱都非常贵。那我们前几天就有开车去其他城市吃，就觉得好吃又便宜。然后我觉得这边非常适合你想要轻松就可以看大片地景的人，因为尤其是我们住在台湾，可能比较多高山，很少看到这么大片的原野，非常的舒畅，很赞。对，然后最后呢，就是大家来这边必看的就是热气球。我觉得不管是飞上去，或者是搭敞篷车去看，都超级推荐。不管你有没有搭上去，你一定要去起飞点看，那个感觉还是太棒了。对，推荐大家一定要来。我相信不管怎样，在这里都可以玩得开心。我觉得是一个人生体验。对，就像我们在热气球上的时候讲的，就是这世界上有很多值得做的事情，但有一些我会列为人生必去清单，这个绝对是其中之一。大推。好啦，那这一趟的旅途就到这边差不多结束了，就在这个美好的早晨，然后我们等下就去搭飞机。对，很开心可以来到这里，赞吧。那影片的最后呢，我们现在就要来分享一下我们这一趟使用 Insta360X5 的心得。先说结论，我们非常无敌大推，真心大推。我们原本就超级喜欢 Insta360全景系列的相机，但现在这一台呢又刷新了我们对它的爱。以下呢就跟大家分享为什么这么好用，为什么我们这么喜欢呢？第一点，夜拍大升级。之前呢我们在用360相机的时候，会觉得它拍晚上的时候画面会没有这么的理想，但是呢自从 Ace Pro 2它开始有 Pure Video 模式之后， Insta360就开始使用加强夜拍的技术。这一次呢他们更是用到3张晶片来做运算，它的感光元件也是目前 X 系列里面最大片的，在比较昏暗或者室内的地方，或是一边亮然后一边暗的情况之下，它都可以拍出非常优秀的画面。总之呢，我觉得它最大的改变就是我们以前可能有一些室内想要拍的某些创意呢就拍不出来，那现在呢都可以了。那再来呢，就是我觉得这一代让我可以超级放心使用的点就是呢，它的镜片可以更换。之前呢，我们在用360相机的时候，我们都会非常小心的保护镜头，但是呢，就是因为过度保护，所以有一些创意要拍摄的时候，反而会绑手绑脚，很多东西会觉得这个怕这个怕那个，因为如果刮坏镜头就要送原厂送修，那就会有几天见不到它。所以呢，当我们得知这一代可以自己更换镜片的时候，你知道我们有多感动吗？说出来，非常感动，太感动了。部分的是Insta360跟我们讲说，它这一代的镜片做的超级坚
固。他们一直传给我们各种实测影片，他们就说，哦，你其实可以拿钥匙去刮，拿它来敲核果什么的，真的是没刮痕。好疯狂哦！像这样刮那个相机镜头，我们是从来不会做这种事情的。我们这样实测下来，就是一天大多数时候都不用换电池，然后它其实这一代也有支援快充的功能，所以我如果没在拍摄的时候呢，我其实也可以插着我的随充，大概20分钟就可以充到80%的电量，加上这一代它要改善它散热部分，所以它续航呢，你就是其实不用太担心，很实用。这一代呢，它有全新的防风罩设计，所以呢，对于消除风噪就有更物理的做法。就算你没有外接 mini mic， 我觉得它的收音还是非常的优秀。现在是全景声模式，现在是智慧人声增强模式。我觉得收音好到我很希望360可以开一个就是只录音的模式，这样子我就可以拿它来当路旁白的麦克风了。像它这一代的防水深度呢，就有到15公尺深。如果你是爱骑车、爱滑雪、滑滑板的人，你有超多实用功能可以用。像是呢，如果你手很忙要做很多事，例如我现在，你看我一只手还要撸猫，你就可以这样子，然后它就开始录影了，然后再转一转，它就会停下来了。就可以一边撸猫，然后一边拍摄360，怎么这么的快乐呢？然后这一代呢还有超多新的配件，我这次最喜欢的呢就是它的那个子弹时间的自拍杆。我觉得我们这一次其实子弹时间应该有拍出蛮多蛮赞的画面，像是在那个敞篷车上面，我觉得画面超可爱的。那个自拍杆就可以轻松调整很多不同的角度，我觉得真的是个蛮厉害的设计。请大家在甩动的时候注意旁人，不要伤及无辜，还要搭配一点扭动。多了。总之呢，这次的 Insta360X5 相机真的是一个很棒的升级，完全有感。还有更多的细节，有兴趣的人类呢，可以去官网逛逛哦。如果听完我的心得之后有被我推坑成功的话，这边是我的推荐码，你可以扫这个 QR code， 用它来买 X5，可以给我更多的支持哦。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咯，如果你喜欢的话，不要忘记帮我按赞、留言、分享，还有订阅、按下小叮当。我是记忆力短暂，但是爱拍片、爱画画、还喜欢唱歌的金鱼脑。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林燕，下班了，去领你的罐罐。旁边这一桌，这桌啦，没有你的他人家是吃饱才来上班的，OK。他的脸好可爱哦。对呀。我们回台湾。还要讲土耳其语。你要不要跟我回台湾？最后封面照片是这张。好大声，好大声！它好可爱哦，它是一只享受猫声的猫。